这个水就会淹过这个高台，对不对？高台之后呢，你们看到下面有个网子，这个网子很酷哦，下面有个地底宫殿哦。大家好，欢迎收看《超认真少年》，今天我们要来录制城市版的大禹治水工程。这个礼拜看了我们这身装扮，就知道又是一个拍一个非常久的影片了。你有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加入会员呢？这一集呢，看我们这个浩瀚浩大的场景，还有我们这个身后的几台怪手，就知道我们这一集要讲是土木工程，我们要讲的是治水。你知道每次当大雨下来的时候，你家里会淹水的时候，你要屌谁？你知道吗？政府不是屌政府，总统不是屌总统。这一集我至少让我们这些台湾刁民们知道你要屌谁，你也不要屌消防队，你也不是屌警察局，你要屌的是水务局。所以古有云啊，皇帝唐虞夏商周啊，以前一个最有名的人就是大禹。大禹治水大家听过吧？大禹治水究竟是怎么治水的呢？其实这是一个很有典故的，要不然我们要学 cheap 一下。不是有人说大禹会治水，但是大禹他真的会治水吗？啊，现在凌晨了，要再换一个。去。不是有人说大禹会治水，但大禹他真的会治水吗？学的很像不太像，但四线的古中国治水是有可能的，但有没有大禹这个人还是有争议在。其实他的爸爸鲧当时呢是被一个叫舜的人派去治水。他的爸爸怎么治水呢？就是用堵的方式。哦，这边会淹水，那我就类似叠沙包一样把它叠起来。这个时候大雨落下，反而呢累积了一个很大的量，然后冲到民宅下面，造成了更大的灾害。于是呢，大禹他的爸爸就被砍头了。这个舜啊叫大禹就说换你来治水。大禹看到他爸被砍头，那个血哦往那个身上流下来的时候，他会发现哦原来水是会往低处流的啊。于是呢，大禹啊，他就使用了一个疏导的方式，疏导百川，就这样子顺利的治水了。于是就成为佳话。而这个舜呢，他就觉得你这个人治水有功，我就命你当皇帝。那大禹经过了几千年之后，到现在还是会水灾啊！到现在他妈我的下来就泡水啊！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于是我们身为超认真少年这个工业频道，我们就要来让大家看看，究竟我们要怎么样的治水。通常啊，我们一般的老百姓看到政府单位啊，或者是营造公司把一个地方围起来，然后开始不停的挖土的时候，你第一个想法知道他们在干嘛吗？倒卖砂石。但是呢，这个都是台湾雕的想法，倒卖砂石也不会在这个地方倒。所以今天啊，我们这个拍摄的场地非常之不容易。我们制作人跟各方位的疏导百川，拍到这样子的工程计划。大家有没有看到那边挖一个洞？然后这个洞要干嘛？来，我们往后看，看那个蹲在那边大便的那个人，那是我们空拍机的 Andy。看过去看回来，你有没有看到什么特殊的感受？大便不是啦，再看一次，转过去。特别大吗？那个人就不用看了。这个地形斜的。我跟你讲，治水这个原理其实说难很难，要理解其实也不难。就像是你在浴室洗澡的时候，有没有看到那个我们做那个头坠的腮胡都会做那个泄水孔？有两种好师傅跟烂师傅哦。好师傅就是当你在冲澡完之后，那个下水坑会顺隆中里去下水坑来对，然后呢，你的地面基本上不会有太多的水。那比较烂的呢，就是明明下水坑在这里，结果你洗完澡之后，你的旁边还一滩水。然后或者是呢，你把地板做的超斜，然后你进去浴室里面都会可能。真正厉害的就是不影响这个地平面，把它流到我们的水管，水管呢流到外头，流到大排里面，顺利出去。那台湾呢？其实每年它需要的水量非常多，165亿吨。而这些水都去哪边呢？要么流掉，要么就是豪雨成灾。你可以想象一下这样子好了，你家有一个顶楼，当这个顶楼的水很满的时候，它会直接冲到你的3楼的阳台。当这个大雨落到这个水流湍急的时候，你3楼的阳台的花花草草会怎么样呢？就被冲爆。会被冲乱七八糟，而且你3楼的阳台还会积水。挖这个池塘呢，就很像是你的水流下来的时候，在3楼的中间，我们先拿一个小脸盆把它接住，就可以让你的水慢慢的流出来，它同时可以浇灌你的花花草草。那各位频道朋友，我们现在从这边一路看过去，我们带你从那边走好了。我们从那边看那个长长的一条，应该会比较明显。现在很热。啊？现在很热。那我不用理他。现在很热。对啊。自己看现在几点？你们现在这些热锅上的蚂蚁，温室里的花朵。现在很热，中午12点，因为我们不用刀呢。不是啊，你看人家工程在忙，第一个公安危险嘛，第二个工地在忙的时候，那个卡车咔砰，我们收音也不方便，我是为了你们好，走吧。来，从这边我们先看过去一下，这个地方我们前面挖了一个浅的，中间挖了一个深的，后面挖了一个更深的，看得出来吗？看不出来是不是？太热了。听你这么说，我也感觉有点热。那我们来带大家到公务所里面去，用图形来跟大家讲解一下，你就可以马上看懂了。Let's go。各位进到室内是不是感受到凉爽了？那我们就在这个室内好好来跟大家讲解。我们在里面看到那些沙沙土土的，可能我们频道面前的朋友看不太出来。我们很贴心的从
公务所干出了这张图。好，你们看到这张图呢？它上面就是有我们的浅池，然后我们的深池。请问刚刚拍片的地方在哪里呢？在深池 B，深池 B 很好。当时我们在政府单位或者是我们的水务局，他们在模拟的时候怎么模拟呢？就是在像小画家一样画画，就像这样。通常我们会先框出一个简单的线，那到时候到现场施作的时候就会变得很复杂，而且你会找不清楚方向。如果你可以把这张图转变到我们刚刚的那张照片的图的话，那就表示你有做土木的专长，很好，欢迎来上班。而其实呢，在我们频道常常都会投稿演出，那有的时候呢，真的不小心会讲太快，会讲错。我们为了避免这件事情在这边发生，所以今天我们特别请到了一位前台大土木系教授，也刚好是史丹佛大学土木的硕士，又刚好他还是一个康奈尔大学的博士，土木专长。那只是他刚刚好现在在这边当市长，我们欢迎张市长。老师好，那我们这次就来进行我们这个台大的期初报告。这次的期初报告，我准备的东西呢，就是我们直接在桃园地区挖了一个志洪池出来，希望老师可以给我一个很高的分数。那以后有机会，我也可以像老师一样，跟随你的脚步到台大教书。常常我们在遇到大雨的时候，尤其现在的气候变迁非常的剧烈。当大雨来的时候怎么办呢？平常我们就会直接淹到马路上。那有一些地方呢，它以前都很常淹水，但突然过了几年之后呢，它都不淹水了。那其实这个时候你要感谢就是水务局他们在干的这些事情。大家可以简单来看一下这个图的构造。首先前面这个地方是大排，大排呢它跟东门溪其实也算是息息相关的。它的水位在这边的时候表示还好，这个水量我们还能够舒缓掉。但是水位如果已经冲到这边的时候怎么办呢？表示上方的水位已经非常大了。我们在中间就会设定一个东西叫做路流眼，它就会把多余的水位流到志洪池。那志洪池的水呢，就会把它分散掉，下面的大排的水一样继续下去，上面多出来的水从路流眼里面进来。当你水位够了或者是水位满出来了，我们就会把它从暗渠这边排出去，就是叫出流眼。这个时候呢，下方的民众他们就不会突然被这个东门溪这个大雨直接冲撞，啪，这样直接冲到他们家里面。所以这张图简单看起来之后，你各位知道你买房子应该怎么买了吗？买在上游，或者是至少要有志洪池，这样子才比较不会淹水。志洪池它的用途呢，第一个可以保障你下游的人，就是水不会直接冲到你家门口，或者是直接冲到店家里面，或者是淹掉你的汽车或淹到你的摩托车。它同时呢，可以保持这个水量，然后在我们旱灾的时候呢，去灌溉使用。所以每当风灾来临的时候，或者是台风来的时候，当这个大雨拼命落下，就像大雨就要开始不停地下。我的心已经完全失去方向。你确定锁定？锁定。请公布答案。标准答案。报告老师，这是我目前的期初报告，请问我这样期初报告可以通过吗？接近满分。老师，那有没有什么我们讲不好的地方需要补充的？皮塘其实是桃园原来就有的生态，可能早年有好几千个，所以桃园早年有个名字叫千皮之乡。那现在用这些皮塘做灌溉的需求慢慢降低了，因为很多地方都被都会去取代了。刚刚开头讲得非常好，极端气候越来越严重，常常这个雨量会大到旁边这条东门溪没有办法及时的把它排放掉，所以我们就做这个志洪池，水量差不多是13万立方米，大概有差不多65个游泳池。做这个水文观测的人就说，那我们如果以25年一次的这个暴雨来看的话，最多会到差不多每秒钟超过30个立方米。这个时候大人皮可以吸收掉它大概40%的水量。东门溪在桃园跟新北的交界，这附近有什么？附近有莺歌，附近有龟山工业区，这以前呢都淹过很多次水。讲到这边差不多了，也告一段落了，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竟然在睡觉，没药救了，不教了。不好意思，他昨天没有睡好。市长不好意思他昨天。市长呢？市长走啊。市长走了，下课了。走啊，福利社啊，今天你们2个啊。好，各位，我们听完长官巡视结束之后，我们现在来到外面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刚刚讲解的这个土实力是长什么样子。但是等一下我们会带大家看一个超屌的类似地底遗迹的地方，所以各位不要走开。首先我们回到刚刚那张图，水泥已经灌好了那个地方，它就是我们的路流眼，也就是我们的入水口。入水口的水进来了之后呢，你看水往低处流嘛，所以你用这个平面去看的时候，它会流到哪边？嘣嘣嘣嘣嘣，它就会流到这个下面的深池区。在旁边有没有？这板模已经板到一半，然后里面钢筋绑好了，正要灌的那个地方是我们的那个暗渠。
大家想象一下哦，一个通道是水进来了之后，然后这边就积累越来越满，然后变成一个生态区。如果再满上来或者是要抽出去的时候，它就可以从暗的那个地方，然后再把它流出去。目前呢，这个工程哦，起初报告嘛，哦，在30%，它前面的这个地方会做一个鱼鳞阶梯，到时候应该做起来蛮酷的。鱼鳞阶梯就可以让那个大水冲下来的时候减缓那个冲刷力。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好看。我们刚刚不是有讲说这边会是个生态池吗？生态池里面就会有什么？就是有鱼有虾有生态嘛。你如果在我们一般那个水族馆，还是看到那个水泵有没有？不是会把水冲上来，然后让水这边啵会布气吗？那它这个做法的布气也是一样，把水抽上来，用那个鱼鳞阶梯，就会很多气进去。那在水池里面就不会有优氧化。这个都是一个水利工程的专家，他要在脑海里面先想好这一切的事情。想好之后把它画出来，画出来之后跟土木技师跟着挖土机跟咔啦机一起执行，执行完了之后呢，赚钱，同时又是造福人民，所以做这种工作其实是积阴德的。那我们接下来来带大家看完工的地方到底长什么样子吧。Let's go！ 好了，不知不觉2、3年就这么过去了，我们的志宏池已经做好了，各位。这样会太无赖了，这样会太无赖吗？好，我们刚刚跟市长稍微讨论了一下，因为这个刚刚我们拍的那个是期初报告嘛，所以到时候完工的时候大概是2、3年后了。2、3年后基本上我不知道我的频道还在不在，毕竟你知道现在常跟市长拍片的人都容易被延上，那说不定我们就不见了。那我们就跟市长协调，就说，有个地方完成度已经90%了，然后可以一次来给大家看一下。有没有感觉到我们刚刚从荒野求生的那个疯狂麦斯的地段，我们现在来到一个大朋友小朋友都可以来玩的公园哦。但是呢，它看起来其实不是一个简单的公园。来，请各位看它的玄机就在这个地方。有没有看到这是什么？水流，烟花是水流。这个小溪有没有看到旁边有尺？你知道那尺拿来干嘛的吗？量身高。7-Eleven外面不是有那个几公分有没有？啊，所以他就可以跟警察说，有一个人抢劫我们 7-Eleven， 他大概170几公分，然后所以他逃到那个。对吧？从里面跑出来的时候，他就说：“跑出来的那个大概是几公分这样子。”话说回来，等下老师又生气了。我们水利工程没有这么简单的。当这个上游的雨水暴涨的时候，以前这个地方它其实都会淹水，所以呢，你会看到2个特点。赶上来之后，旁边有看2个监视器，这2个监视器呢，就是在监视水位，水务局的人就会监控水位。所以其实现在都是非常先进的。你在那个监控中心，你就可以看到每个地区现在的水位多少，现场状况怎么样。所以你注意看哦，每次那种台风天灾风灾来的时候，都有一些长官有没有要下乡视察，然后都爬到那个水里面有没有？你知道代表什么意思啊？代表监视器坏了，绝对不是作秀。你讲这个都完全讲不过去。你到这个土木工程它的水位只要超过1半的时候，这个水就会淹过这个高台，对不对？高台之后呢，你会看到下面有个网子，这个网子很酷哦，下面有个地底宫殿哦。这太胡乱了吧？我说的是真的。等一下我带你下去看地底宫殿。你现在看起来是个草皮，你以为下面是土壤，但是草皮的下面其实是雨水基砖。这个是日本好久之前就有了，然后我们台湾讲了好久。雨水基砖就是它能够让水然后直接泄下去，变成一个滞洪池。所以你看到这个滞洪池没有这么简单，不是就像这个洞而已。那我们带大家看看一般人看不到的地下宫殿。来，各位两厅的朋友来个对话讲好，大家听肉炸好。后壁这个拍摄水务局的麻烦咱叮当一下吼，咱要去参拜啊。各位，我们刚刚站的位置在那个上面，我们现在已经从那边走下来，然后因为快完工了，所以还是有一些朋友在施工。我看到个女师傅比较少见一点，那我们就带大家来看看这个地底的宫殿吧。小云走。人生的十字路口，左边跟右边你要选哪边？左边。好，恭喜你选对了，前面有朋友。我们现在在草皮的下面，然后我说的那个雨水基砖就是这个。就这个东西，これは雨水基準ですね。有没有看到我们这个下面已经有水，而且有小蝌蚪已经有小蝌蚪在里面有了。地下宫殿不是只有长这样子而已，这里有没有很适合片场拍片？恐怖片。没有，你要叫我们跑去。那通常会有人被踹下来，就是你。我们经过了这个长长的隧道，我们要来看到我们的地下宫殿喽。各位准备好了吗？很漂亮哦，这是一个工程里面非常美丽的场景。我们刚刚如果不是这样子直接带着大家路线走下来，你应该很难想象，我们现在就在那个很大的生态公园的正下方。而这个正下方，它主要的功能的工作呢，就是蓄水，也就是治洪。总归我们今天在整支片在讲的就是说，我们雨一直慢慢下无所谓，
但最怕的是突然的狂风及时的阵雨，它落下来的时候，我们的城市无法吸收。所以呢，你把它做了这个地下宫殿之后，里面的水基本上可以灌溉到比我还要高的深度。然后呢，上面又有雨水机砖，雨水机砖的上面呢，还有一个像这个很大的碗一样，去承载这个城市的水量，才不会每次下雨大雨时你就要换一下家具。虽然这个东西大家可能平常很少见。但是呢，其实如果你今天是想要玩土木工程的，那在这一集影片，想必你就可以感觉到，除了盖房子啊，或者做建案啊，或者是做营造之外啊，其实这个治水也是一个很有趣的方法，对不对？哎，有鱼耶，你看到吗？你今天如果没有给我拍到几只鱼跟几只蝌蚪，我看你就不用了。孔雀鱼耶，孔雀鱼竟然有孔雀鱼！而看到我们这个频道的朋友，或者是许多工业界的爸爸妈妈，你一定想说，哇，你可不可以带小朋友来这个地方参观呢？我告诉你，没有。目前没有但是如果各位市民们看完这一集之后，你会觉得它真的让你充满了不一样的想象，那你可以留言，或者是你可以到那个水务局去跟他们讲说，我看了《台湾人少年片》，听说有个地下宫殿，我们能不能参观？应该是有机会可以让民众来参观的。前提是什么？就是民众不要刁难工程的人，工程的人呢把地方做得好，做得好之后呢，那才会有机会让大家来看，不要每次看到我们做工的人就在那边干掉。那我们这集就这样子如果你有什么样相关的问题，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或者是呢，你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拍摄工业影片。那记得订阅我们哦，我们台湾人少年下礼拜见了，拜拜。各位摄影班的注意了，拍到青蛙的今天加500，拍到无锅鱼的加1000。有拍到乌贼、章鱼类的加2000。Yes。